做呀，王哥，你急啥呀？我们公司客户的话呢，正好带过来啊。是公司客户吗？我怕打扰你们休息啊，我去接待一下。哎呦，我们专门来找你呢，你咋能这样呢？什么客户啊？一块儿接吗？你不是说平常我们不管事儿吗？今天我们帮你分担分担，家人们，你们说好不好？不是这个意思啊，不是这么回事儿啊。正好之前开会都是跟他们在线上见，这次线下见一下也是对他们一个尊重，是吧？这样的话，后续合作呀，各方面都是有好处的。要不你们先回去吧。家人们扣一下正能量，咱们等着打个等，好不好？等着打个等。等啥呀？我这不就是为你们考虑吗？在我这里以后，到时候有些事儿吧，我和他们谈的可能有点呢，就是有些东西吧，咱尽量的能避免一点。我怕有些。那要不这样吧，那我们先走也行。然后就你说这事儿，等我生完咱们再聊，好不好？不行，我现在真的需要唐慕言。哎，谁啊？什么？哎，客户啊。哎，王总你好。哎，怎么了，王总？你怎么？哎，你好。哟，慕言，你们也在啊？啊？说什么呢？啊？你我听。你好。我听王总提起过你们，今天一见，果然小伙子长得很帅呀。是吧？对。哎，坐，都是自己家公司，坐。对，来，坐啊。好，坐。对，有什么事情我们坐着谈。好嘞。家人们，这是谁呀？不认识。你们见过吗？王总，你感冒了啊？哎，这2天工作压力大。来，助理，弄点热茶。哎，这里有。哎呀，不，整个杯子啊。你咋了？好长时间了，你们不来公司不知道，都有半个月了，嗓子不舒服啊。哎，你刚不是很好吗？王叔。张总是吧？哎，张总，你是见过慕言还是见过我？我记得刚才我看你说直接上来喊我名呢。啊。我呢听王总多次提及你们两位。哦。张总啊，你们咱来了就谈公司的事，别谈其他的啊。合作伙伴嘛。哦。合作，你们是合作，友情合作嘛？这样吧，我给简单的介绍一下。唐慕言啊，这个是糖糖。我能跟你说的，2位优秀的年轻的企业家，非常的有能力有实力。今天呢你也见到了是吧？确实不同凡响吧？那个王总呢，在我面前多次夸你们2个人特别能干，年轻有为啊。感谢。这一位呢，这样糖糖，慕言，这位呢就是张总，就是刚才呢我跟你们说的，也是做大健康的，而且呢实体。王总，我自我介绍行吧？说该说不该说别说啊。那行。啥叫该说不该说不说？王哥，你这话说的，你把谁当外人呢？对啊。啊，你看，哎，你说。我说就是我介绍我自己，何况当着他们年轻人的面我说我自己又怎么了，是吧？他们还能抢了我怎么的？糖糖，慕言啊，我呢是做，我是来自河北的，我呢是做大健康产业的。那不是同行吗？对，同行，而且呢，我手里面有几个专利啊。我呢在那边呢有16家咱们这个连锁的直营店。那很不错哦。行吧，我听老王说他想找合伙人，我这不是过来听老王有什么建议。然后呢，如果说合作好的话，我估计我一来的话，能够咱不都是强联合？慕言。这样啊。那我可以看一下你的就是先别说，等一下。慕言，那个您是来公司入股合作的，对吧？我听老王说，你看现在不是咱们从国际上来说是要强联合，对吧？然后走出去，我呢是光在我们河北那地方算是做的还可以。现在呢，我能想把我们河北的产业呢也叫它走出来。
让呢外边的人呢也知道我们这个产业是什么样子，这样的话把我家乡的这个地方也带动起来，对吧？所以说呢，我这个想法呢，老王那一说，我们两个人这个思想能不谋而合。不是王哥，你不是咱们约着这个准备过来的这个股东一块儿聊呢？怎么我们没来？你把股东自己聊到公司里来了？这个你刚才说的姓张的这个做大健康的，就是这位吧？这就是那个张总，哎，而且呢，非常有能力有实力啊。咱呢我就是想着吧，到时候呢把张总入了咱的股以后，他手里边有技术啊，是吧？然后停，王哥，那个张总，你知道公司谁是大股东吗？哎，张总，你说这忘了给你介绍了。说实话，我跟你说啊，这个公司里边莫言和糖糖还是他们说了算的，他们是大股东。是这么回事啊。但是有些决策呢，还得通过他们。张总，您是从河北今天专程跑过来的吗？对呀，我是从河北专程，听王总过来以后，我们谈一谈这个事情啊。是他今天刚到，今天你到了不提前给我打个电话，你说我去接你呀？你说啊，是吧？你怎么还直接就来到了呀？你说啊，不是？那不是啊，王哥，你这个事儿办的就不对。家人们，我说的对不对？你看，怎么了？我们先不说咱是大股东小股东，咱一块儿合作做生意呢，来者就是客，而且这过来的呢又是接下来可能会合作的另外一半，对吧？你不把他带过来，咱们一起吃个饭，来公司坐一坐，你私自约他，这是说张总呢，人家心里边没有什么想法。你要换成有的老板是吧？人家怎么想？人家想着这什么意思啊？咱公司是看不上人家，还是不把人当回事儿啊？这不是显得唐蜜妍跟糖糖失礼了吗？家人们，我说的对不对？没有，这个我和张总是多少年的老朋友了，我们呢不分彼此，知道吗？你们不分彼此，就是你们本身关系就很好。不是，糖糖，你工作上就是生意上往来比较好，是这样的。我们呢就是之前你俩认识几年了？来，你别说话，你俩认识几年了？我和张总认识5年了，你不信你问问他就是。你俩认识几年了？5年了呀。5年。你们合作做生意有多久了？10多年了呀。不是5年。10多年。我忘5年了。不是我的意思吧？10多年之前呢，我就听说过张总这个人，我就想和他在一起合作，但是呢，一直没有机会见这个面。后来呢，一次机缘巧合的机会，5年之前我遇到了他，我见到了他，所以我就和他认识了，是这个意思这样啊？那王哥你看我们也合作这么久了，像这么优秀的一个这是企业家吧？为什么之前就没有邀请过来呢？你看你都说了，刚才对我们公司有很大的帮助。对呀，我给你解释一下吧。因为呢，我那边也比较忙。说实话呢，最近一段时间呢，说实话，你看从国际上来说，还是到国内来说，这一块的呢，都是从大环境和小环境上都要求，就是咱们抱团取暖，是吧？你也知道现在各种产业呢不好做，对不对？所以说呢，那天我们和老王打电话的时候沟通了一下呢，他有这个意思，我呢正好也有这个意思，所以说呢，我今天就专程过来了，是这么个情况。就想着呢，你看，如果说我的这个产业，我的专利如果注入到咱们这个，说实话，注入到咱们公司的话，我觉得未来能够给咱们这个产值呀，最起码要在1.5到3个倍上提高。你再说一遍。就是说，如果我们那个产业的话，包括我的专利，如果给咱们公司里面进来的话，就是合作起来，那最起码产值上要达到1.5到3倍上。
哦，那很厉害啊。咱这么说吧，在我们那个，你说我也就是我们那边，我那边也算是怎么说，也算是佼佼者吧。所以说呢，老王那么一说，我一想，老王做的也不小。你看他的公司，这个我再跟你说一下啊，你现在我知道你的心情呢也是非常激动的。我刚才也跟你说了，慕言跟糖糖他是老板，人家不让你得到那30%，你还说起来还说起没完没了的，人家不给，知道吗？这事情上不给，人家得多给咱多少？49。什么意思？你不清楚啊？来，我给你解释一下吧。是这样子的啊，公司呢是我爱人唐慕言的。然后呢，现在呢，目前其实张总，我说实话，我们没有想说要出让股份的打算，因为我们现在没有资金上什么缺口，然后目前挺好的。你也应该知道公司的一个经营情况，包括唐慕言本身，它有大量的国外这个保健品原材料的这种专利跟资质，还有供货渠道，都是别人家公司拿不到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们也本身确实没有准备去跟别人去合作。但是呢，在王哥的强烈的推荐下，他觉得您这边很有实力，希望您可以加入的情况下，不是不能谈。第一呢，我们得了解一下您是谁，您公司到底是不是如同你说的那样这样吧，我这边带了一份我的资料啊，唐唐，你们可以看一看，怎么样？你们可以看看老总啊，看我这边这个公司这些产品啊，我给你们介绍介绍，好吧？你看，人家张总都带着诚意来的，是不是？人家带着诚心的啊，都把这些所有的东西给你带过来了。在公司里边，我不是想让公司好吗？等公司把张总融进来以后，是不是就会？哎呀，太厚了，这一时半会儿看不出来。太多了。那你带回去看。好，等你带回去看吧。咱们带回去吧。好吧。带回去有空的时候我们看一下啊。好。然后那张总这样，我呢是这样想的，我们呢，如果说，王哥强烈要求，包括您的公司也非常好的情况下，我们也不是完全不同意进来人，但是我们的要求是，新来的股东股份不能超过19%，无论你是以几倍的价格来收购我们的股份都不行，因为我要保证慕言的股份是51%，您能理解吗？我明白，你的意思呢，就是说，我和王总未来我们最多也是49%的股份，对吧？如果说我们两人加起来的股份在49%的话，将来就是说慕言总他是51%，那么说我们两个人加起来的股份不会超过慕言老总，对吧？对啊，对，这样的话你们就不会担心我们两个人联合起来的话能够张总说什么联合起来？咱们是一起把公司做大的，什么对，跟你说了，该说不该说的别说，你担心这一块嘛，不担心嘛。家人们，我觉得这实话，少说。张总爱说实话是吧？张总人特别实在。对，我是带着诚心过来，想加入这个公司里面，咱们想做事情。说你这嘴就对，确实啊，王哥，张总这么诚恳诚实，你就别说了，你先回去休息吧。人也。你看河北来到这里这么辛苦是吧？你要不你就你哪有这么待客的？我都看不下去了。我跟你说，来，不是，你看我是带着一片心情过来的。张总，坐，我觉得对，还在上班。既然来了，我跟你说，丑婆娘早晚要见公婆的。这个事情呢，我觉得是不是？行，我等一下你们都认识几年了，还这样？5年了呀，5年了。你们都合作10几年了，不是？对啊。人家从河北跑过来，你咋能赶人走呢？我是感觉他这一路辛苦，我不是关心他吗？坐，我们都不嫌辛苦。给糖糖拿一下水。
我要不说出来吧，我心里面我今天晚上睡不着觉，你知道不，老王？我有时候我这个人就是。